小小还有钟钟要出去玩，但是下雨了。他们坐在窗户前面，等着下雨玩的时候，但是钟钟想到一个好主意，他画了一个机器人，小小画了皮卡丘。他们画了很多的东西，他们说下雨也很好玩。他们出去的时候就看到一个大彩虹，他们在外面玩水还有球。赞不赞？赞就是很棒，跟我说